我们来示范 CPS 硬体的连接与 Squish 三积木的应用。首先执行我们的中介程式，那我们把装置插到 USB 上。好，执行我们中介程式，这时候会看到 Compose， 那你可以选择 Compose 之后再选择我们的 Secure 这个硬体，那这时候一样它会出现连线程状态，那这个视窗不要关掉，那再去开启我们的离线版的程式或者是线上版的程式。那我先把视讯打开来，好，这是我们的 Secure 的硬体设备，那再把我们的这个好 CPS 的开放硬体这个把它打开来，那我们接下来最简单的就是测试我们的 LED 灯让它亮，好，这是第一颗灯让它亮，好，已经亮，那如果你需要它是亮红灯，那就把这数值改成0，这是其他颜色改成0，红色最亮，那它的亮法就会是红灯。那如果绿灯要最亮 128256 是最大值，那128是中间值，那我如果把它要改它亮绿灯，那就改这一个好绿灯，那你也可以改其他的灯号，第八颗，这样就可以达到我们控制这灯板的效果。